刘嫂，今天还是按大山之前说的价吧，先装100只。又是熟客价，鸡饲料天上掉下来的，总是这个价，怎么扛得住啊？刘嫂，之前咱们一直是这个价，今天怎么……王老板，这是我们亲戚家的账目问题，您先别掺和。大山当初出钱建机场，桂英夫妻俩天天守场照料，两边都有难处，别当众起争执，伤和气。刘嫂子，要是价格不方便，我们可以重新坐下来谈。你们谈合作自然省心，长期熟客价供货的损耗成本全都压在我身上承担。唐嫂，客户都还在呢，咱们先把这批货的事情处理妥当。先别急着装，今天正好当着大伙儿的面把多年账目捋清楚。你看账本记录，日常机制损耗免费赠送的货品，多年来都是我这边承担。你带人来拿熟客价，人情你落了，感情亏的全是我啊！刘嫂子，往年出现损耗，大山也主动补过相应损失。你们只看单次合作，我算的是这些年持续低价带来的亏损。饭店、食堂客源都是你介绍来的，每家都要熟客优惠，长期下来机场很难周转。机场是我们夫妻俩日夜照料打理，我念着亲戚情分退让许久，可不能把机场的经营成本全都拿来做你的人情。有分歧私下对账协商就好，当众争执对机场生意和两家亲戚情分都不好看。这片山头是我全额出钱投资的，我是机场投资人，账目有分歧，你想怎么核算？别总提投资身份，承包协议登记的是我的名字，我仔细核算过，多年差价损耗、人工损耗合计2万3，这笔亏损你认还是不认？2万3，这笔钱转完，我不再参与机场所有经营事务，一分不能少。早愿意承担亏损，也不至于闹到众人面前对账。微信收款23000元，真转了2万3啊！看来刘嫂子平时没少让啊。大山，今天这批货我们暂时不装了。王老板，鸡都已经分拣好了，别家出价更高我都没答应，怎么突然不拿货了？定价、损耗、售后全部出了乱子，我不敢收了。刚结清账目，你这边就停止拿货，这不是故意耽误事儿吗？大山，后续供货事宜我们私下再沟通。也罢，林大山，从今天起机场经营由我全权负责，你不用再插手场内事务。做生意根基在于诚信待人，只顾眼前得之损烧口碑，生意很难长久经营。大山，怎么还锁着门？月子中心等着用今天的30只老母鸡煲汤呢。赵姐，机场出了点变故，这批货我没法供了，您给我半天时间，我去镇上给您调一批品质一样的。何必去外面调货？赵姐，您别听他片面说辞。桂英嫂子，这到底怎么回事？大山，这不是你出资搭建的机场吗？算不上他专属机场。赵姐，您别被他误导了，场地登记在我名下，他只是过来搭把手帮忙照看。刘桂英，之前你提出的账目差额，我已经全额结清，做事不该得理不饶人。赵姐，您看这笔转账，他心里清楚亏欠，才主动补这笔钱。他给您的熟客价都是私自压缩场内收益，拿我们日常养殖损耗换自己的人情。大山，有这事，你靠着场内货品，私下给客户让利做人情。赵姐，这片机场所有前期投入全由我承担，如今生意稳定，他想独自接管机场，把我排除在外。不能这么说，每日喂鸡清扫全是我们夫妻俩在忙活，怎么能自认投资人独揽功劳？赵姐，大山已经不再参与场内经营，往后供货我直接对接您，我不管你们亲戚之间怎么闹。桂英嫂子，今天的30只老母鸡，你到底能不能按时供货？能，绝对能。大山之前给您一只什么价位？120一只，破损和不达标的活品当场退换。我给你110，一只便宜10块钱，但咱们提前说好，货品出库后不再处理损耗退换问题。行，今天后厨催得紧，先按你的价装货。小贾，进去搬机。赵姐，先别急着装车，他不懂活禽筛选标准，月子中心对食材品质要求严苛，劣质禽类会影响门店口碑。你别在这里耽误我接单，抓紧装车。赵姐，您自己仔细看一看，这只鸡鸡冠发紫，精神萎靡，身体已经出了问题，不能供给月子中心食用。刘桂英，你怎么能拿状态不佳的鸡供货？月子中心产妇食用后一旦出现不适，我的采购工作都会受影响。这是装车时挤压导致精神变差。好山鸡性子烈，难免有磕碰，这只我可以免费送给您，不收费用。单纯挤压不会造成鸡冠发紫，这只鸡本身就染了病，
他为凑齐数量，连隔离饲养的病弱鸡禽都混进来出货。全部放下，这批货我不能收。赵姐，您再等等，我马上给您更换一批健康活鸡，100块一只，这个价格我给到您。低价不能弥补品质缺陷，我采购首外看重食材安全品质，而非小额差价。今天这件事传出去，很难再有客户愿意信任你的货品。大山，我一直信任你的为人与品控标准，但机场内部如今矛盾重重，咱们的合作暂时搁置，等你这边能稳定保障优质货源，我们再重新对接。赵姐，你放心，行业底线我清楚，品质不达标的货品，我绝不会对外供应。林大山，你非要当众挑出问题，硬生生搅黄我这笔订单。赵姐，终止合作不是我造成的，是你一味压低价格，忽视食材品质，才失去客户。做生意不能只看眼前利益，行业规矩和口碑更重要。分不清鸡群的健康好坏就急于出货，这样经营机场很难长久维持。我手上有场地，有存赃机制，镇上还有不少饭店客源，我一家家上门对接，照样能供货。没了我这边场地，你往后想做生鲜生意都会处处受损。我们拭目以待，丢掉品质和经营底线，再多存栏家群也撑不起长久生意。大山叔，您怎么有空上我了？南山那边机场不打理了？南山的厂子我退出经营了。小何，你这现在一天稳定能出栏多少成品鸡？退出经营了？那机场当初全是您一手搭建起来的，我这边场地规模不大，稳定供应的话，一天最多30只。30只足够起步。小何，你想不想长期承接镇上各大饭店的稳定供货订单？大山叔，您别打趣我了，我这养殖场没有正规招牌，大采购商很难愿意和我这种小农户长期合作。饭店商家看重的从来不是门面招牌，而是经营信誉与标准。你把那块白板搬过来。从今天起，咱们统一实行明账制。明账制？这套经营方式是什么意思？第一，供货价格全部公开标注，不看人区分定价，绝不临时随意涨价。第二，精神不佳的机制，破损鸡蛋现场分拣，当场补齐损耗，绝不让合作客户承担额外损失。第三，每日出栏数量如实公示，单日只能供应30只，绝不应接50只的订单。承诺交付的货品一定保质保量，超出产能绝不随意接单。叔，这套标准约束确实严格，要是哪天出栏量减少，我们岂不是要主动推掉上门的订单？超出自身产能的订单只会埋下隐患，只顾短期收益会损耗长久口碑。之前刘桂英就是一心贪图利润，把状态不佳的鸡只混进供货里。今天已经被月子中心赵姐拒收货品，拿状态不好的母亲供货，那批鸡是供给月子中心产妇食播，这种只顾利益不顾食品安全的事，我绝对不会做。有你这份底线就足够。你先备好30只品质最优的跑山鸡，我联系客户过来现场查验货品。大山，上午在南山机场闹得实在不痛快，你说带我看稳定货源，就是这家小型养鸡场。王哥，场地虽小，但经营做事守得住本心。你看看白板上我们定下的供货准，供货价公开透明，损耗现场补齐，白纸黑字写标准不难，关键要看实际供货能不能落实到位。小何，挑选成品鸡，现场过称。王老板，您查验，这批都是养足标准天数的跑山鸡，这批都是养足标准30散养，肉质紧实新鲜。鸡的品相确实不错，但我饭店每日需求50只，你这边单日只能供应30只。王老板，账本上都有每日出栏记录，今日达标成品鸡只有30只，再多出栏的鸡生长周期不足，肉质口感较差，我不能损害饭店口碑，也不能违背大山叔定下的经营规矩。实在小伙子，别的商家都往高了报产能，你反倒如实说明上限，就冲你这份诚信。这30只鸡我全部收下。谢谢王老板，您放心，空筐提前去皮，电子秤提前归零称重，保证称量精准，不会让您多花1分冤枉钱。大山，只要后续供货品质一直保持稳定，我饭店全部生鲜鸡货长期交给你们供应。王哥放心，这块白板只要挂在场内，我们的经营标准就会一直坚守。今天这30只只是长期合作的开端。刘桂英中午还联系我说每只降价5块，想让我收她的货。做生意丢掉诚信底线，再低价我也不敢采购给店里10克。大山叔，我们真的拿下长期供货订单了。这只是起步而已，账目公开透明，做人坚守诚信底线，往后主动来找我们合作的采购商只会越来越多。赵姐，30只跑山鸡，空笼提前去皮，您随时核对称数。净重120斤，分量分毫不差。大山，昨天试炖的鸡汤，后厨全员一致好评。赵姐，今日结算单在这里，统一120元一只，零损耗，所有收支全部公开透明。就冲你这套明账实价、品质斗底的规矩，月子中心敲定长期合作，每日固定30只，全年稳定下单。赵姐您放心，只要我还在养鸡，出栏鸡只的标准一丝一毫都不会降低。先停手，这份合同万万不能签。赵姐，你千万别他们的表面规矩蒙蔽。刘桂英，
这里是月子中心后勤区，你追到这儿来做什么？赵姐，南山机场全部货源归我管控，他卖给你120，我直接给到80，只要你把长期订单转给我，往后每一天都按这个低价供货。80？桂英嫂子，昨天你报价还110，今天直接砍这么多？昨天是我没算透成本，做生意谁不想省下采购开支？他家厂子小，一天最多30只，我南山存栏上千只，多大需求都能兜底。你为了凑数量，经常把没养够周期的嫩鸡混着出货，肉质发柴，根本不适合产妇食补。大人谈合作，小辈没必要插嘴。林大山，你靠着之前机场积攒的客源自立门户，未免太心急抢生意。做生意拼的是品质底线，不是靠恶意低价抢单。周期不足的鸡流入月子中心，一旦吃出问题，毁掉的是人家多年经营口碑。大山说的句句在理。刘桂英，我采购食材首要看重安全，不是贪图几十块差价。前日你拿状态不佳的禽只送货，就算1分钱不收，我也不敢接纳你的货品。赵姐，前日只是一次意外疏漏，今天我准备的全是达标健康活鸡，绝对不会出半点差错。大山、小何，过来签署长期供货协议。赵姐，只要我们坚守明账保质的底线，这份合作就不会中断。林大山，你执意抢走所有稳定客源，断了我的经营出路，我实在难以接受。你的路从来不是别人断的，是你自己一味压价无视食材品质，亲手毒死的。从你纠结2万3账目，只看眼前价值那天起，我们的经营思路就彻底走不到一处。小何，我们装车离场。好嘞，叔。保安，马上带他离开。今后南山机场相关人员谢绝进入卸货区。你们全都偏袒外人！林大山，我倒要看看你这套明账诚信经营能长久撑到什么时候！冯叔，昨天咱们说好给我预留10袋精饲料，货款我都准备好了。小何，不是叔故意为难你，今日库存全部订出去了，仓库已经空了，墙角堆着10几袋饲料明明都在，场内鸡群等着投喂，断料1天就要损耗不少重量。这批货早就被我全部预定，全镇的精饲料，我南山机场统一包下货源。刘桂英，你机场日常耗料多少我一清二楚，囤积这么多饲料，不怕存放不当损耗变质？我自有安排，就算闲置堆放，也不会低价供给你们。你抢走我的长期供货订单，我便断掉你的饲料货源。我倒要看看你明天拿什么给月子中心交货。大山，你也多体谅我，桂英嫂子出价更高，又是长期大客户，我做小生意不敢轻易得罪。老冯做生意讲究长久客源，只贪图眼前短期收益，打破经营底线，往后早晚要吃亏。大山，道义不能抵房租成本，你如今没有自有机场，我没必要得罪南山这边稳定大单。叔，我们换别家采购，镇上又不止这一家饲料门店。尽管去问，方才我已经和镇上所有饲料工户打过招呼，谁要是供货给你们，往后就永久丢掉我机场大批量订单，你们很难找到货源。小何，咱们不必和眼界狭隘的人纠缠，换地方采购。嘴硬没用，明天交不出足额货品，你那套明账规矩也帮不上忙。大山叔，我们跑了10几里路过来，这边批发商愿意卖给我们吗？孙叔，忙着对账呢。大山来了。前段时间听说你和南山机场分开经营，今日怎么专程来我这边采购饲料？没错，刘桂英把全镇饲料渠道全部卡住，我和小何新开机场，今日急需20袋精饲料周转。我这边主打大批量批发，你们目前场地规模有限，单次拿货量不大，往常我很少接零散订单。孙叔，我们全额现金结算，绝不拖欠1分货款。我不是担心货款，3年前我大批粮油积压滞销，是你主动帮我对接食堂渠道清货，这份人情我一直记着。人情归人情，生意归生意。今天过来，我是想和您达成长期稳定合作。哦，说说你的合作方案。全程执行明账合作，您给我长期稳定底价，我每日当日结清货款不拖欠。月子中心、多家饭店长期供货单都在我手上，这只是起步，后续我的采购量一定会超过南山机场。有意思，旁人落难只想着求人接济，你反倒直接过来谈长期合作。孙叔，我们说的长期供货量绝对能兑现。伙计，给大山装好20品质最优的玉米精料，这批货不用当场结账，先车给你。我看好你这套明账经营模式，经营规矩不能破，钱货两清，今日绝不赊欠分毫。好一份硬气坚守，以后你机场全部饲料，我孙记批发全部兜底供应。我倒要看看他的手段能不能伸到隔壁镇来。太好了，大山叔，咱们场内鸡群不愁没饲料了。鸡群饲料备足，明天也该让一心投机取巧的人看清差距。林大山，这下我团购嘴长的口碑全毁了。刘婶，您先消消气，好好的货品怎么直接丢在地上？就算完好也没法卖给街坊。大山，我当初信任你的明账经营模式，才在团购群里全力推荐你们家跑山鸡，可这批鸡肉一炖就散，还带着浓重饲料腥味，分明是低价速成龙母鸡。刘婶，您先冷静，这批鸡肉肉质发白松软，完全没有散养跑山鸡的特征，绝对不是我们小河鸡场出品。你还想推脱？群里街坊全都在投诉，几百条退款申请摆在这儿，包装袋上清清楚楚印你家明账合作社的标识。大山叔，这标签印刷色差明显，字迹模糊发虚，和我们出厂标签完全不一样。用的劣质粘贴胶，轻轻一搓标识就会脱落，打印日期也模糊不清。小何，
把咱们正规出厂的包装样品拿过来对比。刘婶，您仔细比对，我们正规标签标注出栏日期、净重，还有品质售后盖章，这假货包装只有一个仿冒名字，任何标准信息全都没有。原来这批货真的有问题，到底是谁这么做，用不好的鸡来冒充你的牌子，让街坊们误会？能做出这种事的只有一人，看我们生意做得好，心里不平衡，自己的东西品质一般，卖得不好，就用别的鸡来冒充我们的牌子卖。除了刘桂英，不会有其他人。实在太过分！之前垄断饲料为难我们，如今又用劣质假货损毁我们的经营口碑。叔，我去找他理论。先放下工具，争执动手解决不了任何问题。刘婶儿，现在团购群里是不是都在误会我以次充假？可不是，街坊都说再也不会采购你家鸡货，连我这个团长也被大家误会成合伙牟利的商贩。刘婶，麻烦你立刻在团购群发布通知，告知所有买到假冒白条鸡的街坊，统一到南山机场大门集合。今天我当众理清整件事，给所有人一个完整交代。今天怎么这么多街坊一同过来？是都来选购我家跑山鸡的？谁会再来买你的货？刘桂英，你为了盈利售卖劣质龙母鸡，欺骗一众街坊，你凭空乱说什么？我从来没有售卖劣质冒鸡。刘桂英，你仿冒别人的商标包装，却不肯改良自家货品品质，用20元一只的龙母鸡冒充100元散养跑山鸡，你以为这件事儿能一直隐瞒下去？没错，这鸡肉口感松山发财，根本不是正宗跑山鸡，你这属于误导消费者。你们没有证据证明是我做的，包装上又没有标注我的名字，分明是他林大山自家货品品质差，反倒过来栽赃我，大家千万别被他误导。各位街坊稍安勿躁，真假货品一对比就能分辨清楚，大家仔细分辨，正宗散养跑山鸡鸡爪修长坚硬，肉质紧实偏黄，这批假货骨骼软脆，鸡肉惨白松散，最关键的是仿冒包装只盗用明账字样，没有我们统一防伪盖章。大家打开手机付款记录看一看，当初购买这批假鸡的收款账户全部都是南山鸡场名下。还真是南山鸡场收货款，必须给我们全额退款。这只是一场无心的误会，我只是不小心贴错了包装标签。仅仅是贴错标签，你自家鸡场禽只品质不达标，客源持续流失，资金周转困难，才靠低价收购劣质母鸡，仿冒别家招牌牟利，做生意只顾短期收益，连最基本的经营底线都舍弃了。立刻给所有街坊全额退款，并且做出相应补偿，不然我马上联系市场部门过来核查假冒商标，以次充好的问题。别联系市场部门，我退款，我全部退还我款还不行吗？林大山，算你看得透彻。各位家坊，这次大家因假冒货品蒙受不好的体验，实在抱歉。所有买到假鸡的乡坊，今天到小河机场，我个人免费赠送一只正宗跑山鸡作为补偿，明账实价，绝不糊弄任何人。大山为人实在讲诚信，以后买鸡只看准你家正版明账货源。落到如今这个局面，都是你自己的短视行为造成。经过今天这件事，南山机场的口碑已经彻底损毁。桂英嫂子，账目算清楚了，8个大棚铁丝网，4台自动喂粮机，搭配抽水泵，全部打包回收，统一作价8000块。8000块太少了，当初整套养鸡设备全新采购花了2万多，最少也要给到1.5万才合理。嫂子，2万多是全新设备的行情价，现在周边商户都清楚你这边的情况，没人愿意接手这批二手设备，8000已经是公道价。你之前囤积饲料损耗，售卖仿冒物品赔付客户，资金缺口越拖越大，再不补齐开支，场内家禽都会断尸受损。老板娘，设备变卖的款项，请优先结清我们2个月的工钱。今天要是依旧拖欠，我们只能去镇上的市场部门反映情况。天天上门催促，实在让人烦躁。等老郑把货款转过来，工资1分不会少你们。8000块的回收款，连工人薪资都难以足额结枪，你又拿不出多余资金赔付之前买到假冒善品的客户违约金。林大山，你专门挑这种时候过来，是想看我这边陷入难处的笑话吗？我没有空闲看热闹，特意过来提醒你，售卖仿冒包装劣质肉鸡一事，市场部门的处罚通知还未下发。倘若你此刻一走了之，还要承担相应法律责任。你不用拿市场部门来施压我，等设备变卖完毕，我就关门停业，后续事情与我无关。嫂子，大山说的实在，如今你口碑受损，就算8000块我都不敢直接转账给你，担心你拿款后失联，这批设备也会变成有纠纷的货品。眼下生意处处受阻，客源全都流失，我实在不知道该怎么维持经营。如今走到资金断裂这一步，全是你自己经营选择造成的。恶意垄断饲料，低价劣质肉鸡仿冒正品，以次充好欺骗客户，长期消耗自身信誉，客源和财路自然慢慢断掉。这份名单记录了昨日买到仿冒白条鸡的街坊，还有果年被你克扣损耗补偿的合作饭店，加起来一共36家。你拿出这份名单打算做什么？老郑，这批设备作价1万回收，恰额2000由我补齐。大山兄弟做事敞亮，由你出面担保，1万块我马上安排转账，钱款不用直接转给他。老郑，你先按照欠条金额
当场结清所有工人拖欠薪资。多谢大山哥仗义出手，实在太感谢你了。剩余款项你亲自上门，向所有买到假货的客户退还货款，诚恳致歉，把你欠下的信誉亏欠逐一弥补。你愿意补齐差价，还要我挨个上门道歉退款？我并非单纯帮你，是不想让外人误以为整个南山片区产出的跑山鸡都存在以次充好的问题，毁掉整片区域养殖户的口碑。主动向客户诚恳致歉，结清所有欠款，往后换一份踏实本分的营生。短视投机的生意门路，你确实不适合再做。是我做错了，从头到尾都是我。大家依次排队，拿出欠条逐一核对。今日全部结清薪资，南山机场这段纷乱纠葛，今天也算彻底落幕。大山叔，不行了，赵姐那边加了10只，刘婶的团购群又要50只，咱们后山的跑山鸡，就算算上明天的出栏量，也差了30只。差30只就原原版版告诉刘婶，咱们供不上，宁可少赚钱，绝不能拿没涨够天数的鸡去凑数。叔，送上门的钱不赚，我这心里堵血呀。咱们这明账招牌现在全镇都响，天天有人来问。大山兄弟，小何忙着呢。老李哥，你怎么大老远从沟里把鸡挑出来了？大山兄弟，我听镇上说你这儿不压价不坑人，明码标价。刘桂英那黑心厂子倒了，贩子现在把价压得没法活。你看看我这鸡能收不？骨头硬，毛色亮，是吃虫子跑野山长大的好鸡。老李哥，你想怎么合作？我都听你的，只要别让我亏本，你指哪儿我打哪儿。老李哥，我的规矩全写在板子上，想把鸡挂在我的招牌下卖，第一，必须足天数，差1天都不行。第二，出了坏肉死鸡，当面双倍赔钱。你敢接这规矩吗？敢。刘桂英造假把自己送进去了，我老李不干的缺德事儿，只要账算在明面上，赔钱我也认。哈哈哈！好，小何，把老李哥的鸡上秤。从今天起，老李哥就是咱们第一个入伙的农化。得嘞，老李叔上秤，咱们这产量算是续上了。哟，挺热闹啊，林老板算账呢。我是四海连锁大饭店的采购老张，赵姐推荐我来的。听说你这儿的鸡品质稳，账目清。张经理自己看，明账明算，绝不含糊。东西确实好。林老板，我这人不喜欢磨叽，我们5家分店以后全换土鸡做招牌菜，一天我需要100只，你吃得下吗？叔，一天100只，咱们加上老李叔的也供不上啊。张经理，说实话，吃不下。吃不下？别人谈生意都是往大了吹，你倒好，有钱不赚。张经理，我的厂子加上老李哥的散养户，抛去已经签合同的长单，现在每天只能稳供60只。如果我答应你100只，明天我就得去市场上收以次充好的母鸡来骗你。接不住的单子是坑，我能供60只，就只签60只，差1只我赔你10只。好，赵姐没骗我，在这个镇上敢把钱往外推的，你是第一个。就冲你这句接不住的单子是坑，这60只的长单我签了，剩下40只的缺口我先从别处调，等你什么时候产量上来了，我全包圆。一言为定。大山叔，张经理，今天咱们双喜临门，这牌匾今天必须挂上去。明账合作社，好名字。林老板，以后这南山地界的规矩算是让你立住了。一个人付不算付。老李哥，小何，把牌子挂正，以后只要跟着咱们走明账的农户，咱们全收。咱们要让所有断了人品的黑心商贩在咱们这儿没饭吃。挂正，咱们堂堂正正赚钱。老李叔，20只鸡足称足量，这批鸡品相优良，采购张丽丽肯定会满意。大山定下透明经营的规矩，我们养殖户踏实养鸡，赚的每一分钱都心安。大山哥，瞧见老李都在这儿稳定供货赚钱，也带我一起加入合作社供货呗。二狗，你也开始规模化养殖跑山鸡了？那当然，我听说张经理的采购单还差40只鸡的缺口，连夜把后山存粮鸡全部收拢，刚好40只，帮你补齐订单量。眼下正发愁凑不齐订单数量，二狗哥这批货来的正好，解了燃眉之急。大山哥，咱们直接上秤轻重就行，我完全按照白板上明账定价，不随意抬价。明账制第1条准则，先实验货铺品质再称重。小何，过来一同查验。这只鸡手感格外沉，比老李叔出栏的鸡还要重上半斤。那是自然，我自有喂养法子，鸡肉厚实，分量足。分量看着偏重，可多出的重量并不是鸡肉本身。大山哥这话是什么意思？我总不能给家禽捆绑重物增重吧？没有捆绑重物，可你提前往鸡宿子里灌了掺沙施料增重。沙子居然用这种方式虚增重量。老李哥，你上手摸一摸，自服坚硬坠手，是出栏前强行灌入混沙饲料，刻意虚增重量牟利，里面果然掺了沙塔。二狗，这种弄虚作假的手段是在欺骗采购商，损耗所有人的信誉。只是小事而已，你们何必这般较真儿？不少卖活禽的出栏前都会多喂饲料增重，大家都这么做。旁人怎么做我管不着，但这套投机取巧的手段，在明账合作社里就是破坏行业口碑的行为。张经理采购是要肉质合格的散养跑山鸡，不是掺沙土增重的虚重货品。这40只鸡我一概不收，你原样挑走。林大山，
你何必这般不近人情？今天凑不齐订单数量，是要赔付违约金的。批机好歹都是活钱，勉强凑单也无妨。违约金我们自行承担，绝不会拿弄虚作假的货品交付客户。今天在场各位都可以作证，我创办合作社，欢迎所有坚守品质、诚信经营的狼之户合作。但凡是想用劣质、造假货品蒙混过关的人，不要抱有任何侥幸心理。我宁可订单延期承担损失，也不会受贸违背诚信底线的货品。大山说的没错，谁破坏行业规矩，断了所有养信之户的销路？行，算你原则多。我倒要看看，缺40只鸡，你要怎么完成四海时装的采购订单？如何补齐订单是我的事。你这种靠造假牟利的供货者，今后永远没有机会和明账合作社合作。小何，请他离开。慢走不送，咱们合作社只收诚信出栏的合格活鸡。大山叔，整整2000块违约金，咱们这几天辛苦营收，这下全都要搭进去了。就算白忙活也得按合同赔付，白纸黑字定下的供货标准，缺40只就是履约不足。自己定下的规矩不能主动打破，都怪孙二狗投机取巧，拿掺沙增重的鸡蒙混供货，不然咱们这单就能顺利交付。张经理，我是林大山，实在抱歉，今日60只的长期供货单出了状况。林老板，这话怎么说？昨天才刚敲定合作合同，今天就没法足额供货，我饭店后厨还等着食材下锅。有人拿刻意灌沙铅重的劣质鸡想来凑数，我拒绝收货。目前手里只有20只达标散母鸡，还差40只，2000块违约金我已经备好。林大山，我现在立刻赶过去当面沟通。林大山，你清楚后厨断货会给饭店造成多大损失，我还要挨上级老板批评。张经理，整件事责任全在我，违约金您收下，明天我一定补足足额60只达标跑山鸡交货。镇上不少禽货商户都有货源，你随便采购一批普通母鸡就能补齐数量，为什么不肯变通？张经理，我合作社招牌叫明账，货品真假好坏分得清清楚楚，我就算承担全部损失，也绝不会向饭店交付品质不达标的家禽。说得好，之前月子中心赵姐就跟我提过，你为人做事认死理，但这份坚守格外让人放心。这笔违约金我暂且不收，但40只鸡的缺口今天必须。大山，林大山在不在院里？陈大爷，您怎么专程过来了？我听说你把往鸡羔子灌沙土增重、弄虚作假的供货假人拒之门外了。没错，他破坏诚信经营的底线，我不能收他的货。做得太对了，这种投机取巧的行为连累整片区域老实养殖户的口碑。收购商一听说我们这边的货源不分好坏，全部压低收购价，本本分分养鸡的农户全都受牵连。我养了一辈子跑山鸡，全程不为激素催长。听说你合作社定价公道，讲究诚信，这里60只后山散养土鸡，你过来查验品质。张经理、大山叔，全是上等好货，羽毛光泽比老李叔的鸡还要鲜亮，鸡爪厚实带老茧，骨骼坚硬，是正宗长期山林散养的跑山鸡。大爷，我合作社明账标准全部写在白板上，供货价格公开透明，货品出现品质问题，我们双倍赔付。您能接受这套规矩吗？我养鸡一辈子问心无愧，但凡有一只品质不达标，我全额赔付整车货品。林大山，你看似今日缺了货源，实则聚拢了周边所有诚信养殖户。这60只鸡我全部收下，你这块明账诚信招牌立住了。往后只要是你合作社出品的禽货，我饭店全部面检收货。大山叔，咱们不用赔付违约金，订单也顺利补齐了。小何，今天这件事你一定要记牢，做生意诚信人品才是最核心的本钱，坚守住经营底线，自然会有志同道合的同行愿意与你合作。只要大伙儿都守明账重品质，不愁稳定销路，周边踏实养鸡的农户现在全都认准咱们这块招牌。出栏量上涨是好事，但品质把控半点不能间隔，只要有一只家禽不达标，一律不能对外供货。这就是最近周边传得火热的明账合作社，场地规模一般，形式倒是挺高调。老板您好，是想来了解跑山鸡货源吗？我们全都是山林散养正宗土鸡。我是县城金达批发的钱老板，1/3贸市场禽肉货源都由我这边供应。大山叔是县城大型批发商，难得的大客户。钱老板远道而来，不知你想怎么合作？我做生意喜欢全盘包下，你每日100只活鸡，往后全部由我统一拉走，不用你们零散对接小客户，全部包销可太好了，咱们还能省下不运输成本。全包供货没问题，我这里明码标价1斤18元，货品出现损耗全额包赔。林大山，你不懂大龙供货行情，散户零售才18，我全部包联拿货，自然要有专属供货价。1斤12元，我和你签订5年长期独家供货协议，12元连养殖基础成本都覆盖不住，这个价位只能买到速成饲料鸡，根本不符合我们散养标准。钱老板，白板规则写得明明白白，统一18元1斤，没有大客户户特殊折扣，所有合作商户一律执行透明明价。林大山，做人要懂得变通，我已经打听清楚，你稳定客源只有月子中心和四海饭店，只要我开口协调，就能切断你这2条销路。我并不担心这件事。赵姐和张经理选择我们，看重的是稳定品质，不会单凭别人的渠道胁迫更换货源。算你有底气，换个方案，
，18元单价收，但货源买断权归我。从明天起，终止和月子中心四海饭店合作，合作社所有家禽只能贴我金达批发的标志，专供县城市场。你这不是正常采购，是想垄断货源，困住我们所有养殖户的销路。钱老板，这笔钱请收回。当初我们经营遇困时，是赵姐和张经理愿意信任我们，我们不能背弃这份合作情谊。一群农户只看重人情，不懂大龙生意规则，拒绝和我合作，等同于放弃整个县城市场渠道。不管县城渠道竞争多复杂，我合作社自有经营准则，愿意按明价合作，可以长期洽谈。想靠渠道优势施压垄断货源，还请离开。林大山，你给我记好，我在县城上百家摊位都有渠道，我可以让你的鸡很难进入县城市场流通。优质货品不愁没有客源，慢走。大山叔，这位批发商渠道覆盖面这么广，咱们直接回绝会不会埋下隐患？如果县城销路被他刻意限制，咱们每日上百只出栏量，单凭镇上几家饭店很难全部消化。市场从来不会被单一批发商独占，他不愿按合理价格合作，自然会有看重品质的商户找上门。实在不行，我们自己搭建县城供货渠道，做生意要站着挣钱。大山叔，我们跑遍5处农贸市场，所有摊主一听见我们合作社的货源，全都不敢收。钱老板提前打过招呼，但凡收我的鸡，就会断对方全部供货渠道。不用慌乱，他能把控中间摊贩渠道，绝不妥协低价垄断的不合理要求，却拦不住普通消费者选购好食材。40多只鸡，如果今天运回去，光是每日饲料损耗就是一笔不小开支。要不咱们适当下调单价？降价等于辜负养殖户，砸掉明账招牌。白板标注定价1斤18元，1分1毫都不能退让。市场商户不愿合作，我们直接对接居民顾客。叔，在小区门口现场炖制，城里居民会愿意购买吗？品质好坏一尝便知。这批鸡日常山林散养，采食从草，炖煮出来的鲜香自然能吸引大家。这鸡汤香气格外浓郁，汤色清亮，几乎没有浮油，看着就很不错。大姐，这是正宗南山散养跑山鸡，全程无激素催长，肉质紧实，骨骼坚硬，您可以先品尝。鲜味十足，肉质紧实有嚼劲，远超超市售卖的普通肉鸡。没想到林老板进不了正规市场，只能在街边摆摊售卖货。我们货品品质过硬，到哪里都有顾客认可，不用你在这里说风凉话。各位居民留意，这辆流动摊位没有完备卫生资质，禽品品质无法保障，连我正规批发渠道都不愿收的货源，大家谨慎选购。钱老板，你这话是什么意思？这批鸡存在品质问题吗？大姐，我是明账合作社林大山，有2点保证：全部农户山林散养，杜绝速成饲料鸡，但凡检出病弱禽只，我们双倍赔付。他不愿合作，只因为我不肯压低定价，满足他垄断低价拿货的要求。县城数百处摊位都有我的货源渠道，我根本不缺你这一批禽货。钱老板我认识，之前我团购群在你家采购土鸡，炖煮后满锅浮油，肉质干柴，这件事不少群主都清楚。那次只是仓库发货出现差错，并非有意攻击劣质货品。白板上写明的所有售后规则都能严格兑现吗？白纸黑字全部写明，如若违背承诺，您可直接向市场部门反馈。我就欣赏这种明明白白做生意的方式。今天车上40只鸡我全部收下，往后每日预留50只，长期供货。全部收下，还能稳定长期供货？实在抱歉，今日40只可以全部交付您，但长期订单我每日最多只能预留30只。有充足货源，为何不多供应？明账第3条，如实申报每日达标出栏量，现有产量需要优先保障原有合作商户，不能为了多接单，拿生长周期不足的家禽凑数，损耗口碑。别家商户一心多接单牟利，你反倒主动限制供货量，坚守标准，这份难得的底线，我愿意长期合作，每日30只就足够。正规批发商市场你不选，反倒青睐路边流动摊位。你的市场只看重利润，忽视品质，好坏群众一尝就能分辨清楚。市场渠道从来不是一人独占，靠渠道打压不如靠品质说话。今天我们也算正式打开县城居民客源。不好，前面道路被路障拦住了，这是进城主干道，平时不会摆放路障，看样子是有人特意拦车。车辆熄火，所有人下车配合查验。这人是金达批发钱总的手下黑子，专门帮着管控货源。咱们不好硬碰硬，要不掉头折返吧？车不能掉头，小何留在车上等候，我下去和对方沟通。道路属于公共通行绿段，你们没有执法资质，无权私自设卡拦截货运车辆。钱总定下规矩，所有进城活禽必须加盖金达批发专用标识，无标志一律不予放行。这是乡镇畜牧站出具的合规检疫单据，具备合法效力。私人批发商无权2次查验扣押货品，这片县城流通渠道由我们把控。今天只有2个选择，1斤10元全部折价卖给我们，或是原路返回不得进城。我们给团购客户统一定价18元1斤，10元远不足以覆盖养殖成本，这明显不合理。不配合就只能原路退回。来人，准备打开货车车厢清点禽只。咱们别争执了，避免发生冲突吃亏。谁敢私自撬开这车厢扣押货品，我立刻留存完整取证视频上报相关部门。我合作社全程明码实价合规经营，所有货源都有完整检疫手续，任何人无权无故扣押。黑哥，对方全程在录像取证，咱们不好继续强硬。你执意和我们金达作对？全程云端同步存储，私自设卡损毁车辆、扣押货品都有完整记录，后续市场部门都会介入调查。钱总不会为违规行为承担责任。
你早有准备，刻意取证。周姐，我运送秦货途经香道隘口，被金达批发人员私自设下阻拦，车辆灯具也遭到磕碰损毁。今天订单恐怕无法按时送达。居然私自拦货，把手机交给对方负责人。周群主有话和你沟通。周群主，我们只是按市场渠道规则做查验。我手握县城30多端小区团购渠道，5分钟内不移开路障，我会把现场完整取证视频同步全部业主群，联合所有团购商户，终止和金达批发一切合作。是我们考虑不周，马上移开路障放行，抓紧把铁马路障挪到路边沟球。回去转告钱总，依靠渠道封锁拦不住优质货源，明账合作社今后会稳定供应县城客户。放宽心，合规经营，不用退让，正常发车进城，有你做主，心里踏实多了。周姐，30只达标散养母鸡全部送到，羽毛光亮，鸡爪老茧厚实，货品品质确实稳定靠谱。咱们按说好的明价18元一斤，称重核对，缺重全额补偿。你的经营底线我信得过，不用反复称重核对，已查收转账，转账金额分文不差。这就是你说的散养土鸡，品质真能长期稳定吗？昨天炖的鸡汤你也尝过，对比市面上速成母鸡差距很大，肉质紧实不错。只是钱总在本地货源渠道覆盖面广，后续会不会有人上门干扰供货？我们凭品质公平竞争，对方如果只用不正当手段打压，我们会留存证据向监管部门反映。我定下假一赔10，并弱鸡全额腿犬的规则，所有风险由我合作社承担，不会牵连各位团购从主。既然你愿意全权承担售后与风险，我们香山府2000户居民明日预定40只，加上周姐的30只，明天供货量直接上涨。明日上午9点准时送达足量达标跑山鸡。今后大家采购土鸡认准明账合作社，无激素散养，售后保障齐全。区3户的货车都拦不住，这点小事都办不准。对方全程录像取证，还联系了县城多个小区团购群主。一旦持续对峙，我们门店会面临大范围抵制。周群主的家属在市场监管部门工作，我们不宜与其正面冲突。之前合作时处处享受便利，如今反倒处处和我们作对，只是对接几名团购商户就觉得站稳脚跟，未免太过简单。接下来我们该如何处理？纵火闹事属于严重违法行为，绝对不能碰。对付主打诚信的对手，就要利用他自己的经营标准制造纠纷。你去市场收购低价速成肉鸡，混入几只体质俏弱的家禽，仿制明账合作社包装，混入香山府明日团购货品。一旦客户收到劣质秦货，他坚持的明账口碑就会彻底受损。这个办法能不动手毁掉对方客源，十分稳妥。县城货源渠道错综复杂，仅凭一块经营公示板很难捣过各类暗中阻碍。这批禽肉色泽异常，品质明显不达标。林老板，你说过会严格把控货源。大家看清楚，这就是所谓诚信合作社的货品质。这批今早新鲜出栏，全部经过查验，不可能出现这种劣质货品。这一批并不是我们合作社货源。我们所有出栏家禽都会提前佩戴不可拆卸绿色防伪脚环，这只禽腿无任何标识，是他人刻意混入栽赃。其余货品全部配有专属脚环，方才只有这一袋是对方故意带来的假货。单凭脚环不能说明全部问题。老张，你和大家说说合作的难处。林大山，实在抱歉，对方以全品类供货作为要挟，这批长期订单我只能暂时终止。之前已经敲定长期稳定供货，怎么能因为外部压力单方面终止？县城多数生鲜渠道由我调配，今天这批货品很难找到黑点户收购。我明白饭店经营的难处，明账经营，绝不逼迫任何商户合作。这份合作协议就此作废，约定补偿我不会收取。大山，长期采购这种注水食材会严重影响门店口碑，我不能一味妥协退让。如果饭店拒绝采购明账合规散熟鸡，我无法继续负责后厨食材制作。我们社区团购追求的是健康和品质，我们不能接受任何品质参差不齐的货品，这是对我们所有家庭的健康负责。我们30个小区团购统一决定，只认准带防伪脚环挂明账藏残鸡鸡，这样是可放心的。我的渠道。这几个月做工所得全部拿来，之前亏欠客户的补偿今日全部结清。这段时间他每日勤恳劳作，一直在弥补之前的过错。从前一心只看重收益，做错许多事，如今看清踏实经营才长久。亏欠的信誉已经全部弥补，后山养殖区缺专人负责投喂，这份合同你拿着，每月足额发放薪资，全程透明结算。你愿意再给我一次踏实谋生的机会？合作社只守一套经营准则，只要恪守诚信，就有安稳谋生的岗位。从明日开始，饭店每日固定采购100只散养跑山鸡，长期稳定合作。我们30个小区团购全部签订长期供货单。做生意核心是立身做人，守住诚信底线，经营之路就不会中断。小何，我们继续配送今日货物。好嘞。